最近有谣言说我喜欢你，我要澄清一下，那并不是谣言。亲爱的，我希望路过的风也能转个圈去拥抱你。宝贝，你应该反思一下，你做了什么让我这么喜欢你。月月，你是最好的，假如真的有人比你更好，我就假装没看见。大家好，欢迎加入学生会。好了，这次算我对不起你，说吧，想要什么补偿？哎，你干嘛？年轻人，挺有魄力。你要的爱会把我宠坏，像个大男孩，风吹又日晒，生活自由自在。谈一个。不要。谈一个嘛。啊。我不想吃，吃一口。你头上有粉笔灰。哪里？那里啊。哪里啊？我可以。可以。我想你想到快疯了，再没有人像你。
牵着我的手从头来过。好了，谢谢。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。到底谁最重要？